度夏都好好的，到了深秋居然嗝屁了。说出来你可能不相信，这居然是晒伤。12年养肉老司机，一个视频告诉你秋季多肉晒伤如何预防，以及晒后如何修复。秋天多肉到底怎么晒伤的呀？其一，多肉度夏的时候不是遮阳就是有空调伺候，到了秋天正午的温度可不输夏天，失去了遮阳网的庇护，短时间的瞬时高温也可以快速的分解多肉的叶绿素，轻则多肉叶片发白，重则根茎叶同时受到高温灼伤，连抢救的机会都没给你。其二，秋季太阳角度会发生变化，原本晒不到太阳的花架深处，现在也会被太阳照拂到哦。你原以为安全的多肉，突然就被晒伤了。其三，秋季的湿度大大降低，土壤和空气的升温速度倒是越来越高，一天阳光直射的小高温足以堪比盛夏的杀伤力。其四，到了秋天，你浇水就不再小心翼翼，昨晚上刚进的盆，今天来个35度，不是清蒸多肉那是什么呀？这么难缠的秋老虎到底该怎么办？跟着乔伊斯新手养肉不踩坑，晒伤的多肉第一时间挪到阴凉处，保持通风，并且断水。7天后找个凉快的夜晚浇透水，观察叶片第2天能不能饱满起来。如果不能，继续断水7天，就看它到底能不能长出新的根系了。只要杆子还是健康的，叶片枯萎掉叶子都是正常消耗。这期间切忌散光养护，相当于让你的多肉重新覆盆，等待叶心长出新叶子，就算是渡过难关了。预防大过天，秋老虎要当做夏天来对待。养肉人每天都要密切的关注天气预报哦，30度以上，遮阳网该拉上就拉上吧，风扇空调该伺候也得伺候。天气无常，气候复杂，千万别犯经验主义，只有灵活应对才能帮多肉保命。你们有没有受伤的小可怜多肉？快发来看看呀！